这是念亲妈妈的琴，我一直觉得我听过最好听的音吧，就是这架琴的。你坐下试试。啊，可以吗？我问过姐夫了，当然可以。好。 人你也看到了，就不要过去了。他胆小，你会吓到他。我打算等他研究生毕业就结婚。好呀，这不就在眼前了？那我赶紧张罗起来。张罗什么呀？张罗。人家姑娘怎么说、啊？我看，她肯嫁就不错了。 嗯，你你怎么过来了？你你爸爸？等开完再去就好了。啊。你弹的是什么呀？我怎么没听你弹过呢？觉得还挺好听的。随便弹弹的。 你想写歌了，对不对？这只是随手弹的几段旋律，这要写曲的话，旋律只是起点，最难的是编曲。用什么样的调式配什么样的和弦，一切都要非常严谨规律，不是说想写就可以写的。啊，这么复杂呢？我还以为就凭感觉就可以。这不是复杂，这叫合理。嗯。 那你给我写的都是什么调什么和弦、啊、？C 大调，最简单的和弦，最简单的调嘛最简单的，反正就是不走心的呗。呃，是这样子的，大调呢会比较明亮，小调比较阴郁。哦，啊，就是大调是你平时比较开心的时候的语调。 小调是你平时说话时候的语调，那就很简单。那你就用 C 大调，再写一曲嘛，那么简单，岂不是很容易就写出来了？我都多久不写歌了？啊，你自己刚刚说的啊，每弹下一个乐句就是新的开始啊。怎么总是解读的这么？我解读的不对吗？嗯，你知道吗？ 我觉得很多时候啊，坚持做的事情，并不是因为自己非想那么做不可，而是因为只能那么做，因为抗拒不了。我一直赖在电台就是这样啊，明明理智已经劝自己要不断的去离开，但是还是在主持节目。你不也是这样吗？就像从来都没有停下过弹琴啊。 开饭了，啊，来了，那我就当你答应了啊。然后呢？ 念青，你干嘛拉我走那么快啊？我都没跟伯父说上什么话。他可不会聊天的，有什么好聊的？没有啊，我觉得他就像你说的那样，我觉得还挺亲切的。在看什么？嗯，我随便找了一个片子看。哎，念青。嗯。 你把眼睛闭上，我给你讲讲电影里讲的什么。嗯。嗯。电影现在讲到，主人公四处去寻找自己的好朋友威廉，但是呢，没有人认得他这个朋友，连学生名单里也没有。医生。 说，他和威廉的一切。